起试试。好不容易养好的身子又这样。快，把茶喝了。茶叶也得吃。茶叶也要吃。这样好得快。我看起来这么好笑？不，我是笑我自己。我突然觉得我好花心啊。谁？你还喜欢谁？你看你，我话都没说完呢。我说的花心是你每个样子我都喜欢。我也喜欢。你看你，你得赶紧把身子养好了，我们才能怎么？哎，我不跟你说，